昨天我们用了“超买”这两个字来形容这一次的事件那主要的我们是为了要尊重我们司法单位的侦办但是呢，我们也了解说，因为这个名词的使用引发这个社会质疑政府对于这一次的这个涉嫌违法私烟的案件有没有彻底查办的决心那我要在这里郑重的跟我们所有的国人说，对这个案件，我们政府查办到底的决心是不容被质疑的我们的决心是很坚定的那我们一定会查办到底。那么对于这一类的这一次的这个事件那么所引发的这个弊端那么这个弊端的长期在这个政府的系统里面没有被一些被发掘被改革那作为国家的领导人那我必须要表达一个歉意。那么另外这个长期的这个弊端那么不论它发生的时候是在哪一个政府的时代，或者是历经了多少个政府那么在今天我们执政的这个政府就要一肩扛起这个责任那我们一定会把它查办到底，厘清责任，让这个事件将来不会再发生那么另外呢，我也要跟社会大众说清楚总统不会去干预也不会去干涉或定调这个本案的侦查的方向或者法律的适用。那么这个案件在一发生之后呢，我们在第一个时间就接受了国安局长的请辞那也把我们的侍卫长调任那么我们后续又做了惩处那么尤其是高阶干部的惩处那么在这个案件我们的监督管理确实有缺失，所以我们在稍早的时候我们公布了这个惩处的这个名单跟结果。那么另外一方面呢，我们也要求我们新任的国安局长在1个礼拜之内必须提出检讨报告那对于这个司法机关的这个侦办我已经下令我们所有的政府机关单位或者个人都必须要配合调查。那么我也要告诉我们的国安特勤人员他们身负国家的重任，必须有高度的这种责任感跟荣誉。那么这一次的事件他们必须要深刻的反省那有错我们就必须要改让我们的社会能够感受到我们国安特勤人员一种尽最大的能力保护国家的一个决心所以我们也希望他们在痛定思痛、汲取教训，那么能够有错必改的情况下，能够用最好的表现来赢得我们社会的信赖。好，谢谢。